你选的沙漏如瀑，灯塔之人狠毒，在决心此待倒放，轮转作茧自缚，回溯到某颗月光，再一次照亮你的悲伤，从未能淡忘。谎言和真实的夹缝，存留太多未知可能，考验着身无声凝望，只待你与过往的人合上双眼推开门，无关聪慧或愚钝，不惑众人的心声回流。